经连续运动了10天的样子，大家有没有觉得好像这样子在视频里面看我是不是已经稍微瘦了那么一点点，我自己这样子看着是觉得还挺有效果的。Hello， 大家好，欢迎回来我的频道。今天是我频道每个月的固定节目，也就是6月份的一个购物分享。那购物分享这种视频以前分享的形式也尝试过蛮多种了，有按照可能不同产品的这种类别来跟你们分享，然后也有把每个月买到的东西可能组合搭配成几个不同的穿搭这样子的形式来分享。那今天的话我们就再换一个形式，我打算呢就是可能把自己入手的不同的品牌或者说在不同的网站上面入手的东西呢放在一起来分享。然后这期的购物分享其实品类方面呢依然是挺丰富的，并且呢有很多我很喜欢的颜值爆高又很有性价比的这种家居小单品。然后今天的视频呢还有给大家准备非常精致的礼物，至于具体的参与方式以及说送什么的话，我还是会放到视频的中间吧来跟你们分享，希望大家呢可以多多的来参与。然后让我们其他废话不多说了，赶紧开始今天的视频。 OK， 那视频最开始呢先来跟你们分享一些这个月我在 Lovisrama 这个电商上面买到的东西。然后第一件呢就是今天身上我穿的这件非常好看的黑色小背心，确切来说呢它是一个珍珠链条的非常优雅又有点小性感的这种背心的设计。它的珍珠链条肩带是由那种特别细长形状又特别圆润饱满的珍珠组成的，微微耸肩的时候可以把那股子优雅又带性感的调调呢发挥到极致，特别显贵显质感，同时呢还可以衬托着我们皮肤看上去特别的亮白。然后小背心整体的一个轮廓包括它领口的这种形状呢也是可以非常好的去凸显你肩颈部分的这种线条的。有一个非常值得夸一下的细节呢就是它肩带的长度，我觉得设计的也是刚刚好，既不会容易下滑，但是呢也不会让你穿着起来觉得说很紧绷，是那种你穿一天也不会说在你的肩膀上面留下印子的。虽然说这个珍珠肯定不是真正的那种珍珠，要不然的话这件衣服我想着应该就可能会卖得很贵，它是一个这种两位数的定价嘛，但我觉得在这个定价的基础上面珍珠的质感呢做的还是非常不错的。然后第二个单品呢就是我在他们网站上面入手了一只 Last Frame 的小布包。这个小布包我相信大家其实看着非常眼熟吧，之前其实跟你们分享过一款黑白格纹的一模一样的一个同款，但是当时那期视频分享之后我不就是直接把那只包包拿作当做抽奖了嘛？送出去之后呢我就一直想说 OK 我一定要在今年夏天再买一个，后来就被我看到了这个白色拼大红色的格纹。格纹的 pattern 本身就是特别的复古耐看的嘛，然后它相比于黑白七半格来说，我觉得在夏天的时候红色无论说是能够起到一个点亮穿搭呀，或者说跟你本身亮色系的那种穿搭更好的融合，在春夏天呢它就会显得更加抓人眼球。然后这只包包之前也跟大家聊过了嘛，虽然说很小只，但是平时像我们的手机啊还是可以完全竖着放进去，肩带的长度设计的也是特别合适的，无论是肩背还是斜挎都老好看了。另外它最大的优点呢就是因为它是一只小布包，所以自重真的非常的轻，你背在身上都几乎感受不到它的重量。而且话说它的肩带因为是这种布的材质，你也可以给它打个结，家里有小朋友的话我觉得把这只包包背在小朋友的身上也是特别的可爱。接下来呢就是我有在他们网站上面买到一些我真的特别喜欢的家居小单品，然后我还特意没有拆，想说呢可以跟大家一起来拆一下。这两个的话是应该是我买的碟子，牌子呢它叫做这个 by Tossy， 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念。他们在碗碟上面的花纹跟图案真的都非常让你感觉有艺术性，就很 art piece 的那种设计。哇，看怎么样，好不好看？这次我买的两个呢都是这个水果为主题的系列，然后手上这个呢它里面就是画了一个大橘子，边上呢还有一整圈配色的运用，我实在是太喜欢了，橘色配红色再配上黑色以及绿色的一些点缀。而且这种盘子我感觉利用率也是非常高的，无论说你是拿它来装一些小蛋糕啊，或者说水果，你甚至用它来装什么泡菜炒饭蛋包饭，这些东西也都是非常好看。颜值这么高就是会让你进食整个过程都特别的愉悦。另外这只如果我没记错的话应该是买的一个小柠檬的设计，咚咚咚咚，哒哒，好看，中间有两只柠檬，然后旁边是什么，
是一个小番茄吗？中间这一整趴看去特别像是一个大太阳，阳光灿烂的感觉，然后它边上一整圈同样是做了一些绿色的这种点缀，放在一起给大家看一下，你们更喜欢哪一个？就这么在视频里看着，我好像会更喜欢这只大橘子，但总体来说两只的颜值呢，我觉得都非常的高。而且我没记错的话，这个牌子的碗碟呢也都不贵的，就它整体设计的感觉给你看上去像是那种三位数的，但其实就是小两位数的一个价格。我买完之后他们又出了好多新款啊，我觉得这个夏天我会陆续的可能再买一些别的他们家的碟子。除此之外呢，我还有买几只特别可爱的小勺子，都是不同的撞色彩色拼色的设计，我想着就是可以在家偶尔比如说当你喝个酸奶或者说吃个冰淇淋小蛋糕什么的，用这种可爱的小勺子就会很合适。拆了半天终于都拆出来了，哒哒，哎呀，实在太可爱了。我买了两只拼色的，然后两只纯色的。这两只纯色它设计上面就是特别圆润的，包括勺子的把手它整个也是圆乎乎的感觉。拼色的呢，它的手柄这块它就是扁的，连它的勺子柄都是这种渐变色的，也像是不同的水彩融合在一起的那种，一只白色的小勺，一只粉色的，哎呀，实在是，你们看，就这样把它们跟碟子放在一起也是老好看了，是不是那种就我说的让你看上去整个人心情都突然变得很好。哦，对，这个牌子他们家还有很多那种特别好看的彩色吸管，之前在 Instagram 上不是有很多人问我们家的这个彩色吸管是哪买的吗？我自己呢是去年大概在淘宝上面买回来的，但如果说大家不想要等那么长的时间去转运啊什么的，那他们家的这种彩色吸管呢也是有非常多不同颜色的选择，而且都是洗碗机友好的这种可以重复利用，我觉得会比用塑料的吸管就更加的环保。这两个牌子我都会去给大家找一些我觉得特别好看值得入手的东西，然后总结好放到视频下方的信息栏里边。那其实家居类的单品这个月真的有买很多，但是其他的部分我可能就放到月底的那一期家居专题的视频吧，再一起来跟大家分享一下。下一个小东西是我已经种草了很长时间，然后找了很多地方才终于找到的一个，它就是这个月入手了一只 Prada 他们家的链条小卡包。其实这个卡包本身没有什么特别的地方，我最想要也是我最种草的一个细节其实就是它链条上面的这一个三角标的细节。那在功能性方面，这个三角标它起到的作用就是你当你摁住中间的时候就可以去调节它链条的一个长度，真的是找了很多地方，在官网上面都是一直断货的一个状态，然后后面是在那个 Double F 这个网站，也是上个月我在入手了那个三角标款式的厚底鞋之后呢突然看到的，所以呢二话不说赶紧下手。像这种小卡包就你可能只能直接放个几张卡，主要的用途呢首先第一方面我觉得是比如平时出去买个菜呀、吃个便饭的时候不想要拎包包出门，就这样随便搭在肩膀上的时候，如果大家不看我今天的配饰，大家想象一下你素面朝天的出门，然后身上也没有带任何的比如说耳环啊、项链这些，而肩膀上面的这个链条以及三角标的小扣子它就能够起到一个非常好的点缀作用，随意的搭在肩膀上面它是很有街头感的。或者说你出门的时候有今天想要搭配的包包，那么这只小卡包呢就完全可以当做一个附属品，给你原有的搭配去增加一些细节感跟层次感出来。除此之外呢，就是它边上的这个扣子呢是可以打开的，所以你也可以完全利用这个三角标去调节它的长度，然后把它打造成一款腰链。总之这类型的小单品在我看来就是属于可玩性特别强，你可以变换着去搭配，然后挖掘它的更多可能性。之后呢我也会尽量的就是给大家多做几个搭配吧，然后呢大家可以参考一下。 OK， 接下来呢要来给大家种草一波 Missoma 他们家的首饰。那如果是我的老粉应该都知道我是他们这个牌子首饰的一个重度爱好者，然后趁这次他们官网给了我一个独家就是全场无门槛的这种8折，加上国内那边618也有一个非常大的这种促销的活动嘛，所以呢今天打算来跟大家好好分享一下，就是趁打折的时候我觉得他们家哪一些饰品呢是非常值得入手的。那首先今年他们推出的所有新系列里面让我个人感觉最眼前一亮也是今年整个我戴的最多的呢，就是这一个 P
Peace and Love 的系列，这个系列它就是有很多彩色的天然又独特的石头，寓意呢也都非常的好，粉色代表浪漫，紫色代表真诚，黄色代表勇气，蓝色呢代表希望，水绿色代表宁静，然后配上他们一贯的非常先锋时髦的设计呢，我觉得这个系列它的可搭配性真的是很强。迷你爱心粗链条加上字母项链的这一个迭代的组合，看我视频的小伙伴们应该已经看到它出现过非常非常多次了，它既可以给你的日常穿搭增加色彩跟亮点，同时呢也能 hold 住更加 dressy 一些的服饰单品，然后迭代的这根字母吊坠项链，它整体设计的造型我也非常的喜欢，是那种很圆润很可爱的轮廓，然后还加了三颗小珍珠呢来做点缀。以往这种字母吊坠项链我可能都会首选字母 A， 但是这次我特意选的是字母 F， 不知道大家能猜到它代表的意义吗？它其实代表的是一直以来我都非常喜欢的一句话，也是我自己一直想要成为的一个样子吧，就是 fun, fearless and female。 我希望自己能成为一名既风趣又无畏的现代女性。那大家在挑选这种字母项链的时候，除了说考虑自己比如说名字里面的 initial 啊，也可以去选择一些那种可以给自己能量有力量感的手写的字母。然后这个系列的戒指呢，同样这两个也是我已经戴了很多很多次的，我特意选择了一个粉蓝 CP 的颜色，好几个月的时间了，然后平时出门比如说洗手啊，或者说用免洗洗手液这些，我也都没有把它们摘下来，目前我觉得真的光泽度依然是保持得很好的。他们家的金色首饰其实外层都是一个 18K 的镀金，质感方面呢还是相当不错的。那除了这个 Peace and Love 的系列呢，另外我非常推荐大家去看的就必须是Harris Reed， 有很多巴洛克珍珠元素的那一个系列，这个系列里面我真的尤其喜欢就是今天我目前戴的上边的这一根项链，细节感真的满分。它上面是两只格鲁吉亚风格的手呢汇聚在中间，然后握住项链的吊坠，近看你还会发现他们的手腕上面还有设计一个镶嵌珍珠的手镯，以及说其中一只手的无名指上还戴了一个很大气黑色玛瑙的戒指，这个细节的精细程度真的是想要为它鼓掌。平时你就是单独去佩戴它，我觉得它那个精致度呢也已经是很够的了，或者呢你还可以像我今天这样，就是去再去迭代一根比较长一些的大一些的这种吊坠项链，视觉上从小颗的巴洛克珍珠然后延伸到大的白贝母吊坠上，我觉得是不同元素的碰撞，但是呢又很有融合感。如果是跟我一样这两年特别爱好银饰的小伙伴呢，也可以趁这次他们活动的时候去好好看一下，因为他们今年也增加了很多银饰的部分，而且都是那种无性别感很强又非常好搭配的单品。然后银饰里面我目前比较喜欢的应该就是我手上今天戴的这两只戒指，造型既复古呢又很有气场，然后外层也是镀的 rhodium 的这个材质，所以亮度呢也非常的高。另外还有一点，我一直以来都蛮偏爱他们家戒指的一个很大的原因是他们家戒指的尺寸呢真的都做得很全，所以对于骨架特别小啊手指特别细的人，你也是可以找到适合自己的尺码的。 OK， 那最后呢就是耳环的部分，他们家所有耳环里面，如果说我只能推荐一个，那么我依然是会首选这个大号的爱心耳环，也是已经戴过无数无数次了。它是既俏皮然后又大气的一个设计，同样呢也是非常的百搭。至于今年的新款里面的话，我觉得我最近会比较喜欢的就是目前我耳朵上面戴的这一副，是圆弧形半圈耳环的一个设计，它看上去特别像是一个小月牙的形状。这一款呢它虽然是一个耳钉，但是对于我这种大耳垂也是太友好了，戴上去就是这种可以刚刚好包住我耳垂的一个效果，既是简约的，但是存在感依然是还蛮强的那种。那这个耳环呢也是今天这个视频里面我要给大家送出的一个同款礼物，然后这一次呢我会在三个平台呢都分别抽出一名小伙伴送出。参与的方式非常的简单，油管上呢就是关注我的 YouTube 频道，然后点赞今天的视频，在视频下方留言告诉我，就今天我跟你们分享的所有这些 Misoma 的首饰里面你最被种草的是哪一件，或者大家也可以反过来跟我安利一下他们家的其他首饰。然后微博上面呢就是关注我的微博，然后点赞今天的视频，同样呢也是在视频下方的留言就可以。B 站上面呢同样也会再抽出一名小伙伴送出，想要参与的话呢就是关注我的 B 站频道，然后点赞今天的视频，大家任意弹幕或者说留言呢就可以参加了。我会在一周之后呢一共开出三名小伙伴送出，就希望大家可以多多的来参与。接下来呢是这个月我在 UR 他们网站上面淘到的非常平价但是特别好看好穿的服饰类单品。首先第一个呢是
一条白裤子，有多少人跟我一样，就是一到夏天就是会很想要找到一条能够既显瘦又舒服透气好穿白色的牛仔裤单品，真的是很难有没有。然后这次呢，让我在 UR 上面找到了这一条非常高腰宽松直筒的一个版型，上身的舒适度以及透气性呢都是非常好。裤腰这边的话就完全采用了休闲裤的那种设计，宽边的松紧带还给你加了一个这种系带，这款裤子真的就是对于腰围粗细程度方面真的特别的友好。我毫不夸张的跟大家说，就最近我的腰围真的是已经胖到了大概68厘米，然而穿这一条我觉得依然是非常显瘦显好看的。裤子的长度穿在我身上就是刚刚好，可以裤脚盖过鞋面一点点，如果搭配完全平底的那种平底鞋呢，就是一个刚刚好拖地裤的那种长度，既闲散又休闲吧，所以我觉得这类型的白色牛仔裤还是蛮少见的。然后第二个UR单品呢，就是太可爱了，一件超短款的勾花小背心，很宽边的一个肩带延伸到腋下的部分呢做的也是比较高的，所以在副乳位置上面也有一个很好的 coverage。 领口这边又是一个非常平的领口嘛，所以穿上它就是一个 cube top 的那种即视感。然后这款我平时穿它，我里面就是直接贴那种乳贴就可以了，丝毫不用害怕走光，因为这一款它的尺码在胸围这边它做的是蛮贴合的，属于那种你里面贴个乳贴，然后平时穿它走起来也不会有那种胸部上下起伏的感觉，会让你整个人很有安全感。印花整体的色调呢也能够引起非常强烈的视觉舒适。至于品控方面，我真的不得不再一次的给他们点赞，整体的勾花真的做得非常的整齐，而且完全没有那种多余的线头，你拿在手上会觉得这件值得 reformation 那个定价，但其实它价格又要低非常的多。而且他们家最近也开始那个年终大促了，我记得力度最高应该是低至4折，然后低至4折的这个大促区呢，大家还可以去额外的叠加我独家的折扣码，就是折上呢再额外85折这样。还有就是大家可以去关注一下，他们时不时呢会放出一些那种闪促的款式，闪促的折扣力度呢它整体就会更加低一些。我把他们具体的一个活动的信息吧也都详细总结好放到视频下方的信息栏。再然后的话，就是自从上个月他们家的包包不是有好几个都完完全全出乎我意料的好之后呢，这次呢我又在他们官网上面挑出来了这一只我觉得闭眼安利给所有人的牛仔小包包。夏天的时候必须要有一只牛仔小包包，对不对？其他不多说，首先还是无限 zoom in 给大家看一下它整体的一个做工跟质感，五金依然很亮，走线也依然很整齐，包括前边短链珍珠的细节以及说链条本身的一个整齐的程度呢都是一如既往的优秀。包型上它是一只特别可爱的这种圆圆鼓鼓的圆筒包的包型，那我最喜欢的一种方式呢就是在里边把它这个长的链条呢围上一圈，改短长链的一个长度，然后呢你就能够把它当做一个腋下包包来背，前面这一侧的短链呢刚好就在前面做一个装饰跟点缀的作用。当你把它当做腋下包来背的时候呢，就是随意的把它甩在你的后背，休闲随意的那种调调里面呢又完全不失精致感。然后第二种的话呢，就是大家可以把它长链的部分完全塞在包包里边，塞进去之后呢它就变成了一只手拎链条包，或者你还可以像这样子直接手拿着它，把它当做一个手拿包来背呢也是 OK 的。下一个单品呢应该是今年夏天目前为止我穿过我觉得最显瘦的这种针织单品，就会比我身上这件针织的上衣呢更加显瘦，尤其是在胸围延伸到腰围这块的位置呢，就是这一件，它其实可以算是一个露肩装，然后它在肩带上面给你设计了两条这种非常细的交叉肩带。衣服的前侧呢有一个圆圈拉链设计，但其实平时你穿的时候完全不需要去解开这个拉链，因为这件衣服它面料整体的弹性好到一个夸张的程度，然后上身之后是可以很好的跟你的身体贴合在一起。那给这件小上衣搭配的下面这一条高腰的不规则的半裙，其实是我上个月就已经非常种草的单品了，但是上个月那个时候呢就已经断货了。它让我最喜欢的一个地方不仅仅说是这种裙摆不规则的细节，而是它裙子整体的一个长度，左侧最短的那个部分呢也是刚刚好可以盖过我的膝盖，但又不至于盖过太多，依然是可以把整个小腿露出来，然而呢把
大腿连接小腿中间最弯的那个部分非常完美的遮掩过去了。所以这种长度就真的可以很好的在视觉上面去修饰我腿的一个腿型，跟我一样腿不是很直的小伙伴们，这条半裙真的可以入手。 OK， 那再然后呢，就是这个月我在 Revolve 上面买到的几件小单品都是那种色彩感比较强的。首先第一个呢就是这个蓝色的小背心，上一个视频我也跟大家说了吧，今年对于这种饱和度比较高的蓝色呢，我也是很喜欢的。然后当时第一眼看到这个小背心，我真的就是眼前一亮，特别有男家气质的一个小背心的设计，包括它整体衣服的这种边缘波浪形的一个这种轮廓，穿上身就是男家辣妹的即视感。它在身上那种包裹性以及整体的那种舒适度，我都无法用言语来形容，一切的一切都是刚刚好。然后它整体的一个弹性，你们感受一下，感觉跟 UR 的那件黑色的有的一拼。小背心这类型的单品我真的就是非常推荐你们这种修身但是又不紧绷的。然后另外还有一个我非常喜欢的细节呢，就是这一条它的肩带，它虽然说是一个非常细的肩带，但是它有在背后呢给你做一个可调节肩带长度的活动扣。如果说你平时穿衣实在是不想要有露出来肌肤这么多的话，这件小背心呢也非常适合你在夏天呢去做背心的叠穿。你完全可以在里面比如说穿一个那种 coverage 比较高的工字背心。然后这个小背心下面搭配的这条牛仔裤呢，也是这几个月我蛮喜欢穿的一个品牌呢，就是 Girlfriend。 自从上一次去 Coachella 的时候不是穿了 Girlfriend 他们的那一条白色的牛仔裤之后，我就突然感觉说，哎，这个牌子的牛仔裤整体裤型都做得蛮好的，是洛杉矶当地的一个牛仔裤的品牌嘛。然后这个月我就入手了一条这种非常高腰宽松直筒，我感觉它整体的裤型跟前面那条白色的 UR 的裤子呢差不多，但这条面料呢它就是会更加的有厚度，并且呢要稍微的硬挺一些，后侧略带 V 型的这种缝线呢真的可以很好的在视觉上面帮你压制腰以下以及说臀以上那块位置的两坨很尴尬的肉。然后这条裤子它整体从背后看的那种提臀的效果呢也是非常好的。另外一个在 Revolve 买到的很喜欢的单品呢，就是这一件大红色的条纹衬衫。这条衬衫就是最开始搭配这个格纹包包的那一件，条纹跟格纹之间的碰撞是不是蛮有惊喜感的？这两个单品搭在一起就有一种他俩天生就应该在一起的感觉。非常轻薄宽松又大件的衬衫呢，也是我在夏天特别喜欢穿的单品。我觉得这类型的单品也是属于非常有男家气质的，是很轻薄的一个面料没有错，但是因为它做了这种竖条纹的 pattern， 所以其实你看哦，几乎没有什么透肤感。平时你里面就不像我今天视频里面一样搭配一个白色内搭背心，即便单独去穿它呢也是完全没有问题。白色拼红色的条纹反而在我看来就是清爽的基础上面呢会更加有一丝丝热情，让人看去很有温度感的一件衣服，拿它去搭配牛仔单品呢也会很好看。而且这种大件的衬衫比如说去海边的时候，当你里面穿 bikini， 你也完全就可以把它当做一个那种防晒衬衫来搭配。视频最后再跟大家分享三个配饰类的单品，有一个是我买的非常喜欢的，然后有两个都是本月出乎意料的踩雷单品。先跟大家说分享那个我喜欢的单品吧，就是这个月我入手的一个 Gentle Monster 的墨镜。maybe 半年的时间没有买过 Gentle Monster 墨镜了，我以前真的蛮少去买这种茶棕色颜色的镜片，因为我老觉得茶棕色的一个颜色戴上去就会很有中年男子的那种气质，但不知道是不是因为最近发色不太一样了吧，突然感觉戴茶棕色的眼镜呢就也还蛮好看的。比如说一开始其实我是最想要买同款一个绿色的镜片的，但绿色镜片因为那天他在店里说只剩下一副 display only 了，所以呢就不肯卖给我。然后我再试了一下这一副，就觉得说 OK， 那也还行。再一个就是他镜片整体的这种反光感呢也是很戳我的，属于非常现代时髦的。 OK， 那最后两个踩雷单品呢其实都可以算作是同一个单品，只不过说在同一个单品上面我踩雷了两次，也就是两顶巴黎世家的帽子。我应该算是非常适合戴帽子的那种脸型，然后普遍鸭舌帽因为帽檐设计的都是这种很有弧度的嘛，有弧度的鸭舌帽又会起到一个更加好的修饰脸型的效果，所以我想也没想就想说 OK， 那买两顶来试试呗。然后正是因为我对这种单品的盲目自信吧，一拆箱的时候我就直接把所有的吊牌呢都剪掉了。谁能想到这两顶帽子在我身上那叫一个不合适，那叫一个不好看啊。我要不还是再戴上给大家
来看一下，就是它帽檐做的非常的窄，而我的颧骨呢又很高，并且呢还稍微带有一点外扩这种，所以反而这顶帽子戴上来就会显得我颧骨这两边好像更加的突出。然后另外第二点呢，就是大家从侧面看啊，因为我的发际线呢又还蛮高的，我的额头也很高嘛，发际线自然呢也会比较高一些。那这顶帽子，它帽子的顶部部分呢也是设计的蛮短的，所以就没有办法说遮到这个位置。那么从侧面看的时候，我这块太阳穴的位置呢也完全暴露在外面，所以无论是正面还是侧面，这顶帽子在我头上都丝毫起不到任何修饰脸型的效果，反而是暴露所有脸型方面的缺点。另外这顶黑色的呢，帽型方面它也是一模一样的，哦，我也太惨了吧，哎，失策了，这是本月购入最失败的两个单品。好在这两顶帽子戴在老天头上呢都还是可以的，所以我就只能安慰自己说 OK， 就当做是原本我就想要给他买的两顶帽子。盘点了一下，差不多以上这些就是六月份购物分享呢想要跟大家分享的所有单品了。其实这个月真的还有像我前面提到的有入手很多家居类的单品，毕竟是搬来新家嘛，所以呢购入家居单品的这种冲动是无法抑制的，也不能说是冲动吧，确实也是有这方面的需求。 anyway， 就希望大家可以稍微期待一下家居类的这个视频的分享。那今天的视频呢差不多就到这里，然后再次提醒一下大家记得来参加今天视频的抽奖，然后呢希望你们也会喜欢今天的视频。今天视频里面分享到的所有这些单品呢，我会把它的购入信息、折扣信息以及说我自己穿的一个尺码的信息呢全都总结好放到视频下方的信息栏，感兴趣的小伙伴们呢就可以去查看一下。最后的最后，感谢你们今天的观看，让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吧。